国语有声善书《地藏王消灾延寿经》。香赞戒定真香，焚起冲天上，弟子虔诚，若在金炉放，顷刻纷云，即遍满十方。昔日耶稣免难消灾障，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延命地藏王菩萨，南无延命地藏王菩萨，南无延命地藏王菩萨。佛说延命地藏菩萨经，如是我闻。一时佛在屈罗陀山与大比丘众万二千人聚，菩萨三万六千人聚，一切诸天及龙夜叉人非人等金轮银轮诸轮王等从十方来，尔时世尊说是大圣无一行矣，时有地势名无垢生。薄佛言：世尊，我欲护世，若佛灭后，法没众生，当何拔济？佛告地势：有一菩萨，名曰延命地藏菩萨，每日晨朝入于诸定，游化六道，拔苦与热。若在三途，于此菩萨见体闻名，生于人天，或生净土，在三善道闻其名者，得现果报，后生佛土。何况意念心眼得开，决定成就，亦是菩萨得十种福。一者女人太产，二者身根具足，三者重病悉除，四者寿命长远，五者聪明智慧，六者财宝盈溢，七者众人爱敬，八者谷米成熟，九者神明加护，十者正大菩提。一除八大部，一者风雨随时，二者他国不起，三者自戒不叛，四者日月不食，五者星宿不变，六者鬼神不来，七者饥渴不发，八者人民无病。佛告地势：于未来世，若有众生受持此经，恭敬供养是菩萨者，百由旬内无诸灾患、恶梦恶相、诸不吉祥、亡凉鬼神、鸠盘土等，永不得变。天狗土公大祟神公、山神、木神、江海神、水神、火神、锦恶神、种神、蛇神、咒祖神、灵神、鹿神、灶宅神等，若闻此经，是菩萨名，吐诸邪气，自悟本空，速证菩提，尔时地势。薄佛言：世尊，延命菩萨合化六道，得度众生。佛告地势：善男子，诸法空寂不住生灭，随缘生故，色身不同，性欲无量，普未得度。延命菩萨或现佛身，或现菩萨身，或现辟支佛身，或现声闻身，或现梵王身，或现地势身，或现眼魔王身，或现毗沙门身，或现日月身，或现五星身，或现七星身，或现九星身，或现转轮圣王身，或现诸小王身，或现长者身，或现居士身，或现宰官身，或现妇女身，或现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身，或现天龙夜叉人非人等身，或现医王身，或现药草身，或现商人身，或现农人身，或现象王身，或现狮子王身，或现牛王身，或现马行身，或现大地行，或现山王行，或现大海行，三界所有四生五行，无所不变。延命菩萨如是法身，自体变故，现种种身，游化六道，度脱众生，能以一善破三界有，悉以心善。未来众生不能发心，但当一心礼拜供养延命菩萨。刀杖不加，毒不能害，厌魅咒诅、起尸鬼等，还助本人如天土唾，向风头挥，还奔其身。尔时地势薄佛言：世尊，何故名曰延命菩萨？其相云何？佛告天地善男子：真善菩萨心明圆，故名如意轮；心无挂碍，故名观自在；心无生灭，故名延命；心无摧破，故名地藏；心无边际，故名大菩萨；心无色相，故名摩诃萨。汝等信受，心无所别，莫令忘失。尔时大地六种震动，延命菩萨从地出现，右膝屈立，臂掌成耳，左膝伸下，手持锡杖。薄佛言：我每日晨朝入诸定，入诸地狱，令离苦，无佛世界，度众生，今世后世。
能引导，若佛灭后，一切男女欲得我福，不问日凶，不论不敬，孝养父母，奉事师长，颜色长和，不枉人民，不断生命，不犯邪谣，若十斋日，若六斋日，若十八日，若二十四日，但自心正，转读此经，称我明者，我以法眼威神力故，即转业报，令得现果，除无间罪，当得菩提。我从过去无量劫来，见诸六道一切众生法性同体，无始无终，无异无别，无名异相，生住异灭，是得是失，岂不善念造诸恶业，轮回六趣，生生父母，世世兄弟，悉成佛道，后我成佛，若残一人，我不成佛，若知此愿二世所求，悉不成者，不取正觉。尔时佛赞言命菩萨：善哉善哉，真善男子，我灭度后，未来恶世最苦众生付主于汝，今世后世善能引导，弹指之轻，不堕恶趣，况堕无间阿鼻地狱。言命菩萨而薄佛言：世尊，不虑我当拔济六道众生，若有众苦，我待受苦，若不尔者，不取正觉。时世尊重以偈赞曰：善哉善哉，言命菩萨，有情亲友，众生生时为其身命，灭为导师，众生不知，短命无福。我灭度后，于末法中，国土灾起，人亡政乱，他方贼来，刀兵劫起，但当一想，言命菩萨，今世后世所求不满，我所说法无有是处。尔时三千大千世界六遍震动，文殊师利菩萨、普贤菩萨、金刚藏菩萨、虚空藏菩萨、圣观自在菩萨、摩诃萨等异口同音而薄佛言：世尊，未来众生若闻此经，是菩萨名，我等皆当随顺世人，作心眼明，现其人前，所求圆满，若不尔者，不取正觉。尔时梵王帝释四大天王与诸天华供养如来，薄佛言：世尊，未来众生若自心正，不枉是非，不舍赏罚，持是经者，念此菩萨，我等眷属拥护世人不离日夜，令其国土百由旬内无诸灾难，其国人民令得安稳，骨架成熟，所求满足。若不尔者，不明护世，不海本觉，十二童子势力左右，一名长善，在左白色，持白莲华，调御法性；一名长恶，在右赤色，持金刚杵，降服无明。佛告大众：汝等当知，是二童子法性无明，两手两足延命菩萨，中心不动，阿字本体。若有众生知是心者，决定成就，即灭三毒，得自在力，愿生佛土，随愿得生。若未来是一切众生恭敬供养延命菩萨，不生疑惑，现世所求皆令满足，后生净土，得无生忍。佛说此经已，一切大会心大欢喜，信受奉行，大慈大悲悯众生，大喜大舍济寒士，向好光明以此言，众等至心归命礼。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消灾延寿药师佛，南无极乐世界无量寿佛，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南无大智文殊师利菩萨，南无大行普贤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大孝目前莲菩萨，南无护法诸天菩萨，南无迦兰圣众菩萨，南无历代祖师菩萨，每日晨朝入诸定，入诸地狱令离苦，无佛世界度众生，今世后世能引导。南无延命地藏尊，女人太产心安稳。南无延命地藏尊，身根具足意自在。南无延命地藏尊，重病悉除体坚固。南无延命地藏尊，寿命长远愿成就。南无延命地藏尊，聪明智慧持境界。南无延命地藏尊，财宝盈溢施贫穷。南无延命地藏尊，众人爱敬无怖畏。南无延命地藏尊，谷米成熟民安热。南无延命地藏尊，神明加护除灾难。南无延命地藏尊，正大菩提成佛道。真言：嗡
呵呵呵，萎缩摩耶，娑婆诃，赞，地藏大士，誓愿红身，明珠照破铁围城，金溪镇幽冥，花雨缤纷，大地不阳春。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自皈依金刚上师，当愿众生证得空和大圆满奥妙。自皈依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自皈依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自皈依僧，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和难胜众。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十方三世一切佛诸尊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补缺真言：南无喝那达那多那夜耶屈那屈那俱住俱住摩那摩那虎那哄赫赫苏达那那波摩那娑婆诃。